完蛋，洗吧！我真是个猪啊 Just take easy on yourself, OK? 这个是我的草图，然后刚刚在屋子里面也量了尺寸，现在就是要把这些买回来的木板切成这边量好的这个尺寸，做一下前期的准备工作。这边就是我简易的工作台，我如果切的话，就是用这种圆锯啊，这是我之前一个朋友给我的，用着还挺好用的。好了，已经切好了。接下来就是要切这一块需要做边框的这个木头，这个木头比刚刚那个木头要厚很多，但是质地非常的轻。如果不是用在户外的话，我觉得买这种木头就行。这个木头是2×4的，可能会有点厚，切的时候需要正反两面翻开去切。切的时候一定要确保你有这个东西叫什么 speed square 还是 square speed， 因为这个锯子上面完全就是靠你的手去掌握这个线条，所以说用这个切的会直很多。接下来不用的这种也不要先丢掉啊，因为后面的时候可能会需要一些支撑什么的。根据你想要的这个壁橱的深度是多少，这是我想要的深度，加上2块支撑的架子，量出来一共是6英尺，6 inch。然后这是我刚刚切下来的6个小块，这些切边非常的毛躁，为了避免你在安装的时候磨伤你的手，你就用这种砂纸把它的这个边稍微给打磨一下，让它稍微圆润一点。沁人心脾。因为我这个壁炉吧本来也就没有多高，没有做那种小面墙的，我只做了半个，所以说这就是我的中间这个支撑部分，就是刚刚切进来的这种小方块，总共切了6个，一个边的话3块支撑应该就差不多了。现在就是把钉子打上去，让它固定起来，就形成一个完整的模型，直接打在墙上。现在就是要固定这个小木块了，用一点这种专门粘木头的胶，均匀的涂抹在上面。接下来就拿出我的神器，这个东西在你只有一个人做所有的工作的时候，这个就是可以帮你固定着这些木头，就像这样一点一点的捏这个把手，捏紧，它就会固定两边，基本上就是这样。因为中间已经抹过这个木头的胶了嘛，它应该就会干得很快，直接就开始打这个钉子就行了。就是这样的钉子，我选的这个长度比较长，可以穿透这个夹层，固定到中间这个小块上。建议打这种钉子的时候，先用这种。不知道这叫什么，就是这种打孔的针吧，先提前给这个木板上钻出一个孔，钉子打进去的时候，这个木板不会开裂。这是我之前用胶带贴的一个模子，但是现在胶带已经掉了。现在要用这个工具找到这个墙里面的支撑木，因为这大部分都是一些 drywall， 这有些 drywall 是没有办法承受重量的，要找到这个 drywall 后面的这个房梁，才可以把这个钉子打进去。现在这几个就是这面墙后面的承重梁，你就需要把这个提前切好的板打在这个承重梁上，让这个框框钉在这个板上。对齐了吗？看看把我当作业。雏形已经基本上出来了，因为要过圣诞节了嘛，想要一点圣诞节的这种温馨 cozy 的气氛。先这样吧。昨天搭完这个基本的架子之后，今天要做另外一个架子去支撑这个电的壁炉。我现在就要开始切木头了。电子壁炉的这个架子已经做好了，等会儿这个壁炉就会放在这个地方。它现在躺在那里。这个尺寸是我精心量过的尺寸，希望不会出错。激动的心，颤抖的手，一出手就知道有没有。完美。现在就是要用那种 shape lap 的那种板子把这个结构给包住，但是那个板子非常长，需要做一定的切割。现在就是要切这种 shape lap， 这种板子相对非常的薄，肯定比那个2×4的好切得多。我刚刚大概切了3块，不知道这个尺寸切的合不合适，先试一下。这个是钉枪，这是我第一次玩这种东西，好像传说中非常的危险，你的手一定要离它远一点。这个钉子就打上去了，这样子。现在开始。我刚刚就切了一块板子，现在就是对比着这个壁橱的这个形状，完美的切割出来一个缺口，刚好卡在上面。
要命啊，好难搞。这个大板子放上去之后有点影响视线，所以先切了一块这个小的，你就这样把它放上来，稍微量一下你就知道了。再照着这个大小，再去那个大板子上画线，把那个给切出来就可以了。我只想要上半部分，不想要下半部分，你把这些地方给切掉，上半部分就可以完美的放在上面。OK， 我刚刚说的那个壁炉上面的那个边边已经切好了。不完美，但是不完美也没关系哈，因为咱也弄不了完美啊，基本上大差不差就行了。装在上面看看合适不合适。点赞，现在差不多了。非常幸运的是，最下边的这块板刚刚好卡到这个边框，所以我就没有切割，直接这样就贴上去了，非常完美。还有一点小缝儿，我在想是继续给它打一层，还是直接用那个 baseboards 裙边给它全部包起来。这个就是 baseboards， 叫踢脚线，一会儿就包裹它那个边缘部分，就像这样，就给挡着了。感觉好像不是特别够，这儿这个缝还是很大，所以我可能还要再切一块这个 shape lap。正整点这种技术活，现在还是要切板，这个板子又太宽，我只需要一半，切来试试看。这将是我切的最后一块长板，现在只需要这么多，剩下的这些都不要了。给大家看一下我的锯，就是这种边儿稍稍的能卡一点，但是没有那个那叫什么，像一根棍儿一样插在里面，它给你量着这个边儿，你就按照这个边儿切。但是我也没有这个东西，所以说我只能这样盲切。如果它歪歪扭扭什么的，这也无所谓，反正最后都是用踢脚线去给它包着，应该没有什么太大的关系。OK， 就这样切好了，感觉上边窄，下边粗啊，去试一下。你们知道猪是怎么？我真是个猪啊！因为这个板子之前有凹槽，我跟你们讲过哈，它的板子是上一片接上下一片的，结果这个地方嘛，我就需要那种这样子放上去的。现在发现问题了没有，朋友们？切错了。我刚刚以为我切错了，但是其实没切错。OK， 现在要包侧面的边儿，正面的边儿已经包好了。给所有想做这个 DIY 壁炉的朋友们，我强烈建议你这个面板啊，最好长过于侧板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天哪 ！OK， 刚刚毫不费力的又切掉了11块这样的小面板，放在侧面。大事不妙，这个整体不是特别的水平。barbecue 了吗？这不是，因为你这边每一块面板我量的都是一个尺寸，按理说如果它是水平的话，应该是刚刚好的。但是你越往下这样子排，你就越发现它多出来了一点。我想可能把这块板再稍微切的窄一点，但是这样子的话又会感觉好像视觉上有一点倾斜的角度，所以我准备就这样错下去。这个问题真是一个接着一个。现在就是这个踢脚线这个地方，因为我没有把它给切掉，这个板子这样子往里放的时候推不进去了，因为这个踢脚线把它给挡住了，所以现在可能要在这个地方切一个边缘，让它可以这样滑进去。哎呀，前两天买的这种挂在脖子上的这种手机支架终于到了，再也不用担心没有人给我拍视频了，我自己就可以拍。哈哈哈，完美！接下来下一步切一下刚刚墙角线挡着的地方，我刚刚大概量了一下，到这儿差不多就是这样。虽然有点草率啊，但是就先这样。现在用这个锯，劲儿大的，这板子都快给我弹飞了。狗啃的都比这个好，试一下哈。我操，多多少少有点不合适。再来，哎，最下边这块板往往来说是最难的。我刚刚看了一下，我只需要这么多，这样子，切不掉了。最后那一块试一下啊，小了，但是也行。哎，就这样吧。OK。看到这个边缘地带有一点参差不齐的，不过没有关系，这有一个 L 型的包边神器，你就这样把它包上去。
下。咦，这是什么鬼？完蛋了，连包边神器都包不住了。看上面很完美哈，下面包不住了。操！好，这就是装完所有的面板之后的毛坯状态。今天就先这样，等到明天的时候包一下边儿。Evan, say hi. 阿姨。阿姨 ，I'm not your 阿姨 ，I'm your mother. 好，今天早些的时候，我就用那个木网墙的腻子填充这些缝，现在就用打磨的机器把这个表面给磨平，再去上后面这个白色的漆。现在Lu要把这个 fireplace 包一下边，因为它的边还裸露在外面，要用木条把这个边给收一下，这样会好看一点。切割的非常的精准。真的吗？精准。我本来想切那种45度夹角这样子，但我想想算了，太难整，咱整不了。先弄个初阶的哈。神奇，这个瓦这么大的动静它都不行啊！如果是我，早被吓哭了。完了，怎么了？这微箱怎么打的飞到那儿去了？我的妈呀！飞哪儿了？看到没？It cannot be perfect. Just take easy on yourself, okay? 哎呀，像咱这完美主义。你看我刚刚干啥了呗？这怎么会打出来呢？不完美。这不是还要刷漆吗？你在钉子上面刷漆的不好看。It's okay. 我觉得没事。是没事，但是，哎呀。现在基本上已经差不多了。我现在打开了一罐油漆，你做的时候要把周围这一圈给围起来，以防万一这个油漆会滴到地板上，到时候会很难清理。所以说，尽量把这个周边给用那种不要的破布什么的，就给它围一下。现在就要开始刷漆了，先把这些边边角角给刷一下。用这个刷子的话，就看到上面有很多这种笔触，所以说还是滚轴效果会好一点。大无语事件又出现了啊！我本来以为买了个这个轴，就这个滚筒，套在这个棒子上，这样一滚一滚刷的多舒服。但是发现真是气笑了。所以大家买工具的时候啊，一定要看清楚再买嘛，对不对？哎，这个轴子不行，因为我想着咱家已经有个这轴了，所以我就想买个棉棒棒就行了。那只能这样使劲了，我只能这样刷了。你看看，那行，那我就这样刷，真聪明啊，简直是个天才。哎，这就是我之前说的，涂漆之前一定要打磨，不打磨的话，这个表面不光滑，涂出来这个漆不好看。这点可能就没有磨好，太厚了。我现在也不想再弄了，就这样凑合一下吧。昨天晚上连夜把这个漆刷完，今天早上漆面基本上已经干了，底下的这个踢脚线已经围好了。要遮挡参差不齐的边缘地带的话，就用这种 L 型的，叫 outside corner， 夹进去看看效果。就把这些不完美的边缘就包进去了。弄之前的话，在里面涂一点这种木头的胶水，尽量的贴合这个边缘，然后外边再打那个钉子，随便这样涂一涂就行，它也不用特别完美啊。好，基本上就这样扣上去。哎，接下来再弄另外一边就可以了。好了，这个工作基本上就完成了。边儿包了之后，整体效果好很多。它这个屏幕弄得灰扑扑的，给它清扫一下，最后这边会有一个玻璃罩，把它罩上去，这个工程就结束了。放这个真的好看吗？能有那种燃烧的石头的那种感觉。这个感觉好像没有刷好的样子，因为我的轮子滚轴不好。咱可以先这样，你可以再把整体全部磨掉，换上别的颜色，可以换一个黑的呀、绿啊什么的，就那种橄榄绿，贼高级那种。这个是外面的壳，这个是什么？这是连接外面这个触摸屏的这种。这还有触摸屏哎。是。揭幕仪式。哇哦，好漂亮啊！太漂亮了！妈妈简直太厉害了！我们自己做了一个 fireplace， 非常好看。确实里面要放这个水晶，这个水晶肯定是需要放，要不然你可能能看到里面那些灯。对，灯头。这个非常好看，这个水晶。幸亏我铺满了。换换色来。哎呦，蓝色可以哦。哎呦，哇哦，你们。
Steven，check this out。红的，你能看到这种假的火苗？因为这个火焰是黄色的。哎，变成那种慢慢的火焰。好的，这就是这个 fireplace 的最终效果。Do you like it？ 这个就是这个壁炉晚上的效果。